哎，不干不净，吃了没病。静静，过来，给你个好东西。这是专门给你留的苹果，就属这个最大。你不是最喜欢吃苹果吗？快去吃啊！哎，你跑什么？这个跟我吃的一样的，这就对了嘛，快吃吧。哎，不行不行，你怎么又给我了？哎呀，我那是专门给你留着吃的。你想跟我吃啊？我又不吃这个，都掉地上了。要吃你自己吃，太埋汰了。